好啊，这大半夜的你不睡觉，你搁这晃啥嘞？嗯，好啊。哎呦我的天呐，这给你眼睛不怕眼睛刺得上？干啥呢？这是？啊？哦，就找小虫虫呢，真幼稚啊！哎，我们大宝不是我们胖虎还是个宝宝，还是玩虫虫的年龄，是吧？找到了没？那脸都要成大饼脸了，最近胖的，像宝宝一样还玩虫虫。今天那个纱窗叫小猫给挠出了一条道，然后还没来得及修呢。今天晚上进了点儿小虫子。在一个景园，大宝，大宝，你不上来帮忙吗？哎呦我天呐，那一群在底下噼里啪啦噼里啪啦，这是半夜12点。谢谢啊，你也来啦。这一个月到晚上一个比一个精神。哎呀哎呀，还吃呢。哎呦，你的爪子也不能用一用，就拿嘴咬。嗯，找到了没？我感觉胖虎越长越像加菲猫了，那大脸横着长。横呀横呀，横的像加菲猫了。哎呦哎呦，吃到了没有？哎呦呦呦呦，胖虎，你打人家干嘛了？虫子人家能啥破东西还能怕人家给你抢？思琪，思琪，胖虎打你了！哎呦。你怕我坏不坏？说打就打，大宝啊，你光看着来啊，抓虫子呀！哟，四喜来了，这还带替班的，看这几个白点都是胖虎打下来的，这一到晚上就是他们的天敌，白天热，然后睡，然后到晚上了，空调一开全出现了。有人说给他们关笼子里，确实不舍得，小猫就是自由自在的。然后我也习惯了，他们叮哐哐跑着追着，我还能睡着。嗯呀。